当时打赌是一时冲动，我也没想到我们进展的这么快啊。确实住在一起了。啊，行，不过我愿赌服输。嗯，好，那我会履行我的赌约。嗯，挂了啊。以后这种电话不要在家里打。半夏，半夏，半夏，半夏。苏半夏，废话就不用多说了。我只想知道，你接近我，是早有预谋的，对吧？不是。你拿我的感情跟别人打赌，赌你多久能泡到我？一天？我没有。还是一个星期？我真的没有。然后你再拿这个去当你和你朋友的谈资，对吧？我发誓，我真的没有。那我祝贺你。对不起。我承认确实有这个赌约，但我跟他们赌的不是这个，我赌的是我不会对你动心。但我发现我输了，我确实对你动心了。我也不知道是什么时候，也许是我们第一次见面，也许是那天我们在行业酒会上，我们在王太太面前对答如流，我感觉我们是很有默契的人。也许是那天我在泳池从水里抱起你的那一刻，这一切的一切都说明我是真的喜欢你。我骗不了你，我也骗不了我自己。你可以原谅我吗？再给我一次机会。能开出彩虹，半夏微风随浪激动，理想始终渴望相逢，爱始终渴望可遇不可求，你瞳孔倒映着火焰般的生动，聚散至暗我的不安，恍然间你出现，握紧我那束光，哦哦，你身上披着光，山心窗，你身上披着光，揉碎我一层层伤，爱着拥抱过对方，就已足够温暖。等一下，不好意思啊，都怪我。